个人前来看病。生意行吗？你哥俩？这家？哎，师傅，这边做核磁多少钱500多块钱吧。我靠，这么贵！你这机器是金子做的，还是检查床是金子做的？你看机器都是进口的，进价很高的，你嫌贵，我还嫌贵呢。行吧行吧，给我看个检查。开个头齿论怎么样？核磁有辐射吗？我是医生，我还能害你吗？我问你，核磁有没有辐射？你是故意找茬是吧？你做不做吧？你的检查没辐射，我肯定做啊。但你要有辐射怎么办？要是有辐射，我把核磁机子给吃了，一个头500块。什么500？我在别的医院做才200。200在这只能做 CT，但是有辐射。我就要200做个核磁。